谁呀？你好，请问你是叫杨伟吗？哦，对，我是杨伟。啊，你好，我是那个上门服务，我修网络的。你看38号。哦，张开封啊？啊，对。哦，进来吧。好。哦，我们家这个网络啊有一点问题，你帮我看一下吧。啊，行。哎，怎么修网络都是女孩子这么漂亮的？今天店里的男员工都出去了，然后就剩我一个人了。哎呀，你身上好香啊！啊，还好吧。哎，你怎么一个人在家呀？你单身吗？哦，对，我单身。这样。帮我看看。谁呀？老公。哦，我老婆回来了。老婆回来了。你快躲起来。我躲起来干嘛？我就来修个网络。哎呀，我老婆这个人很小气，她不让我跟女孩子接触啊。哎呀，大哥，你这躲起来越躲越乱，待会儿解释不清楚就完了。哎呀，你赶紧吧，我给你200块钱，好吧？哦，你说了啊。哦，等他出去了，我就叫你出来，好吧？好。哎呦，哎，老婆，你还知道我是你老婆啊？你不是去打麻将了吗？我打麻将，还好我还没有出大门，那个楼下保安就给我眨巴眼，他说你带了个女的上来。保安？嗯，哦，刚刚那是送外卖的呀。送外卖的。哦，他走了。哼，他走了啊，那就是不是那个送外卖了，还有另外的。不，真的送外卖的，你看这外卖还热的了。还热的啊？你身上怎么有股香水味？我不知道啊。嘿，你不知道？我跟你说，老婆，咱俩结婚50年了，哎，这50年我怎么对你，你心里清楚吧？哎呀，我给钱给你去打麻将嘛。好，啊，想把我支走是不是？啊，没有，我是老实人啊。你是老实人哈？你怎么不信我呢？上厕所去。哎，这，那个，这里哪里来的小狐狸精啊？啊，嫂子，你听我解释。什么嫂子啊你啊？我不是，我过来修网络的，我不是你想的那样。修网络穿成这样子啊，小包墩裙啊，还高跟鞋，有这么年轻的吗？修网络？这我们公司制服呀。还制服老婆，你听我讲，他真是修网络的。我不听你解释，老公，你要这样子的话，我要跟你摊牌了。别呀，他真是修网络的。我真是。不是说你平常管得很严嘛，我就让他躲起来嘛，我怕你误会嘛。怕我误会啊？你让他躲起来，我就不误会了啊！大哥，没事，我就先走了。你不能走，哎，你还想走是不是？我跟你讲啊，我看你妖里妖气的，你来修网络是吧？今天给我修不好，你呀，把你老公叫过来。哎呀，修就修，谁怕谁呀？大哥，我给你看看啊，我在这里看着你俩。哎。